大家好，我是轩妈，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据了解，今年的甲流比往年还要严重，特别是老人和小孩中招的概率特别大，早期会出现咽痛、咳嗽、头疼等症状，慢慢就会转变成高热、四肢酸痛，有一些还会出现腹痛、恶心的情况。听一个感染甲流的朋友说，他的嗓子疼了1个多星期，吃了药也没什么用，后面还是他奶奶让他多吃点它，说它才是嗓子疼的大救星。一吃清肺热，爱吃化痰，遇到必须买，老人小孩都要常吃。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准备一个罗汉果。生活中很多人都喜欢用罗汉果泡茶饮用，其实罗汉果不单单是茶，也是很常见的一种中药茶，能为身体带来很多的好处。第一，可以润肺止咳，罗汉果的止咳效果很好，主要是它当中有一种叫做低甘露醇的物质，这个物质到了身体中可以起到止咳的效果，还能润肺化痰。如果大家是因为感冒导致的咳嗽和咳痰症状，适当服用罗汉果能起到不错的止咳效果。对于患上支气管炎、哮喘、气管炎的人，生活中也是可以用罗汉果泡水饮用，它可以起到不错的止咳化痰作用。一些人因为热毒等情况出现了肺炎、反复咳嗽的症状，或是存在上火和咽喉肿痛的症状，是可以通过罗汉果缓解症状的。第二，乱肠排毒。罗汉果性凉，它对内火旺盛引起的排便困难有一定的改善作用。如果在生活中大家有体热的情况，或者是有胃火、肝火、心火旺盛的情况，一定要重视起来。每天用罗汉果泡水饮用，可以起到润肠通便、清热降火的作用。罗汉果洗干净之后，把它捏碎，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准备几朵干菊花。菊花的功效一，可以清热解毒。菊花茶中含有苦素、黄酮类等成分，这些成分具有清热解毒的作用。日常饮用菊花茶可以帮助人体清除毒素，促进新陈代谢，增强自我抵御能力。第二，降血脂。菊花茶中含有多种活性成分，比如菊花苦素、萜类等，这一些成分具有降血脂的作用。适当的饮用菊花茶可以有效降低人体内的胆固醇，减少动脉硬化的发生。第三，祛风散寒。菊花茶具有祛风散寒的作用，适合人们在冬天饮用，能够帮助人体快速驱散寒气，缓解身体疲劳，增强人体免疫力。第四，美容养颜。菊花茶中含有多种抗氧化成分，比如茶多酚、类黄酮等，这一些成分可以促进人体的新陈代谢，抑制自由基的产生，从而减缓衰老。美容养颜。第五，缓解眼疲劳。菊花茶中含有人体所需的多种营养成分，比如维生素、微量元素，这一些成分能够缓解眼疲劳，减少黑眼圈和眼袋，使眼睛更加明亮。菊花茶还是一种有益于健康的饮品，拥有多种功效和作用。它不仅口渴，还能够促进身体健康和美容养颜，因此我们在日常生活中适量的饮用菊花茶，对我们的身体也是益处多多。菊花洗干净之后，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再准备5克左右的枸杞子。枸杞子是一种传统中草药，它在我国广泛使用已经超过几千年。枸杞子是一种营养丰富、口感独特的小型果实，在医学和药学领域，枸杞子也有广泛的用途，对我们的身体有很多的好处。第一，枸杞子有很好的抗氧化作用，因此它被认为是一种非常健康的食品。它因为含有非常高的维生素 C 和矿物质，可以帮助体内利用蛋白质、脂肪和碳水化合物，有助于提高身体免疫力。第二，
枸杞子还被视为一种帮助维持良好视力的天然食品，这是因为它富含的特定营养物质可以保护眼睛和减缓眼睛老化以及减少眼疲劳的问题。第三，枸杞子还被认为是一种补血食品，它不仅可以增强体内气血循环，还可以在调节内分泌方面起到非常重要的作用，如促进性激素的生成。因此，枸杞子在中医的应用中广泛用于缓解肾虚造成的女性月经不调和以及男性无力问题。第四，枸杞子还有其他功效的作用，比如它可以改善消化系统的功能，减轻腹泻、便秘等消化问题，并且有抗菌、抗病毒、抗炎等作用，消除体内产生的自由基和毒素。枸杞子洗干净，控水拉出。接下来先把罗汉果和菊花放入养生壶里，加入适量的清水，按花槽的键煮上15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麻烦动动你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非常感谢你的支持。在等待煮罗汉果和菊花的时候，我们接下来再准备50克左右的白凉粉。白凉粉含有天然的植物胶质，具有滋阴养颜的作用，对于女性朋友来说非常友好。其次，白凉粉含有大量的碳水化合物，可以给人强烈的饱腹感，食用之后自然会减少其他高热量食物的摄入。接下来，罗汉果和菊花水煮好之后，再把枸杞放入进去焖2分钟左右就可以。接着把刚才准备好的凉粉放入碗里，把刚才煮好的罗汉果、菊花水放入凉粉里面，这里一定要是开的，100度沸腾的，这样子才会容易凝固。然后再用勺子搅拌均匀，等待它冷却凝固就可以。像现在夏天天气酷热，小朋友也很容易上火，又不喜欢喝凉茶，不妨试一下这一个罗汉果菊花冻，清热降火又解暑，比喝凉茶还要过瘾。不管是小孩还是老人都非常适合。然后用刀把它划成小块，可以装入碗里。这一款罗汉果菊花凉粉不用加糖了，因为罗汉果已经很甜，但是可以加适量的牛奶，纯牛奶。像这样子一款颜值又高、清热解毒的罗汉果菊花冻就做好了，做法简单，口感 QQ 弹弹，非常好吃。如果喜欢吃冰凉的，还可以放进冰箱冷藏几分钟，这样子吃起来更加爽。现在天气越来越热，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好啦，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欢迎您的订阅、点赞、收藏、转发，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